完成北高360，下一步挑战一日北高。但明年228，黄国昌已经卸任立委，前党主席柯文哲担心他没了保护伞，恐怕被政治清算。主席很关心我啦，那我是跟主席讲说，身正不怕影子斜啦。但是主席也提醒我，不要低估民进党无耻的程度啊。不止柯文哲，党内也有不少人忧心，但2年条款还能跟动吗？传出立委林国成、张启凯就希望游说柯文哲答应暂缓2年条款，或是折中留4下4，留下黄国昌、张启凯、林国成以及递补的刘淑彬。一方面确保立院战力，另一方面保护黄国昌。但知情人士爆料，真正目的其实是为了在2026代职参选。会准备选举的没有错，确实是张启凯委员跟黄国昌。好，那我刚刚也特别提到这个林国成，我没有跟柯文哲柯主席谈过这个事情。2年条款要不要执行，这个我们党代表大会有明确的决定嘛，就让柯主席只有来拍板定案。张启凯博士没有为了选举游说，林国成也驳斥这项消息。不过柯文哲确实关心2年条款对现任立委后续影响。在某次会谈中，柯文哲提醒黄国昌小心司法追杀，黄国昌认为自己没问题，柯文哲回他：“我也没有啊，还不是被抄家，再拿出来编故事。”这让黄国昌陷入沉思。之后，黄国昌说要选就是卸任，自己讨厌代职参选。柯文哲回应：有人不断游说他改2年条款，但当初定规则就是要认真做2年，再去外面帮党拓展，不是都讲好了？难道要当立委才能做事吗？避免带着 A 值去选 B 值，那这个是我向来的政治主张。您这边或是柯主席这边对于2年条款都是一样，继续维持，没有要做任何更动。是，没错。他毕竟是第一战神嘛，我也希望柯 P 能够再思考一次。柯文哲、黄国昌双双定调，2年条款不更动，消除杂音。TVBS 新闻牛神蔡炳特别报道。经济部在执行产业创新条例的时候，彻底的掏空了70条的修法意志。秀出产创条例条文，民众党立委黄国昌提报，明明有8家已被目的事业主管机关认定有违法情节重大者，就不能申请补助，经济部却仅在112年追回1家25万元。即使是晋鹏大火，晋鹏公司的违法情节，在我们的经济部眼中一点都不重大，它累积的金额都已经超过了上百万了。结果经济部才刚认定完，到113年。又继续被裁罚，单次裁罚超过55万。至于经济部是否未把条文看在眼中，细看从111年到113年，经济部通过审核家数就有近5000家，加上农业部、数发部等单位后，在109年到113年违法厂商高达4062家，256亿余元。经济部是只负责发钱吗？发纳税人的钱发得很爽快，真正面对这些重大违法的厂商，甚至已经造成了人员的伤亡、家属的悲痛。怎么样认定是不是重大？这可以再讨论，但是绝对没有所谓的违法，因为这个本来就是无法授权给这个中央目的主管机关来认定这样的事情。经济部长龚明鑫亲上火线澄清，绝对没有违法放水，只有符合法规，依法会追缴补助款。但黄国昌秀出的数据，重大的就是说，如果你连续再犯，有故意的或者是说造成重大伤亡等等一些情况，那我想。怎么样情节认定？我想这个可以检讨。现行机制引起疑虑，部长展现态度，表示有讨论空间。TVBS 新闻刘立成、严轩台北采报道。我是邱意莹，我准备好了，让我们一起努力，让高雄赢。领表先缴100万，民进党高雄市长初选立委邱意莹确定参战。能够跟着齐迈市长的脚步，跟着前辈们的脚步，我们继续的让高雄更进步。邱莹成功抢得头香，其他要选的摩拳擦掌。待会一定会在我们党部规定的期限内去做登记。民调公司显示，我都排在前2名，我会继续努力，赢得最后胜利。党内的选举就是点到为止，君子之争，不要伤了和气。前往领表登记都只是时间问题，但绿营初选之争不急着党内互打，因为出现了一个他者，那就是在8号追思中共间谍吴石等人的国民党主席郑丽文，现在民党人还有个共同 slogan： 投给柯志恩就是投给郑丽文，投给柯志恩就是支持郑丽文，支持郑丽文就是支持中国人的路线。我会是用愿景政策来跟柯志恩来做 PK。而被贴上标签的柯志恩，则以其人之道
反制其人之身。那我是不是也可以说支持邱毅就是支持总统府养共结？我们必须要说无实，他这个人就是100%颠覆中华民国政权的一个共谍。那这个部分是背叛跟忠诚之间，这要分得非常的清楚。以历史为鉴，需明辨是非。因此，10号上午有蓝营青年前往忠烈祠缅怀当年被吴石出卖而在徐蚌会战中牺牲的国军将领黄百韬。吴石确实在过去那段时间，在国共内战期间，对国民党造成了非常巨大的伤害。郑主席他到了马场町，他有主席的战略高度。我们作为一般的党员，我们有我们党员的核心的义务。事实不容模糊，党员的义务显然不同于主席的战略高度。TVB 备权副调程序员分析小组台报道。守护它，发扬它，所以我非常谢谢廖院长成全思瑶一次一次的，好吧，交办。公开中研院南港院区建筑起源这个月6号，中研院建筑与空间展举行开幕典礼，民党立委吴思瑶全程参与。我非常嫉妒李彦秀委员，我好希望中研院是我的选区。好，我们大家一起加油！谢谢大家，真的感谢大家，谢谢。但如今却有中研院院内人士发现，当天包括主讲人实践大学教授王俊雄、台北市督发局长简瑟芬、公务局长黄一平与吴思瑶、李彦秀2位立委都参与开幕，但最后中研院网站上公布的4张照片，在野党的李彦秀1张照片都没出现，倒是执政党的吴思瑶，统统在这4张照片里占据 C 位。在照片的部分就觉得应该是要多方呈现，那这样就感觉好像是为那个某一位委员特别有在可能做一个宣传啊，偏颇某一方这样子。看不下去，呼吁中研院应该保持中立。毕竟这场建筑展的主讲人王俊雄与吴思瑶曾有过多次合作关系，但面对种种质疑，当事人要澄清。这档展览是吴思瑶在教育文化委员会催生了5年多，我一路关心，而且我当天全程我待了快3个小时。中研院发的新闻稿，他选了什么照片，这我不知情，真的不需要泛政治化。吴思瑶委员在教文委员会，我在财政委员会，只要对中研院好，对我们南港好，对台湾的学术地位好，我都会全力以赴，不用有太多的联想。不愿做过多政治解读，是否有偏袒之余？中研院方面则回应，连秀员因另有公务行程，在演讲后先行离开，并无偏颇之意。谢谢各界提醒。TVB 备权程序员台报道。这样的接法的话，这样接起来。接错电池会发生什么状况？气修科老师把议会一场当实验室。那些课本里面的内容，跟实际差很多。而且会烧起来。实际操作不为别的，就是希望教科书能改正。因为翻开这一本汽车工业英文，并联跟串联差异，尽管图示很明确，不过这位陈情的老师说有 bug， 会烧起来。那你如果硬接的话，这个会炸掉。原来正常的电瓶串联方式中间应该还要有个电阻，例如马达之类的负载品。陈情人质疑教科书却只有2条电线示意，是在误导学生。因为若是一氧化葫芦，可能就会发生电线短路，导致火烧车。尤其现在电动车靠的就是电池串联，提高车辆所需的总电压。你们有什么方法？你说明一下好不好？这个教科书是中央编定，我们都会做一些反应，让他们对教科书的内容可能要注意一下。如果有比较不恰当，那我们顺便也会跟汽车科老师们再跟他们提醒一下，他们也都在使用的时候，他们应该会依他们专业做判断。据了解，这位导师已不是第一次陈情，过去也曾找上立委林岱樺办公室，当时也和教育部人员开了会。但杨先生说，最后课本拿走后不了了之。至于教育部为何当时未处理，目前暂无回应。TVB 新闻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